男子手持喷罐躲在骑楼柱子后不断窥探，还不时摇晃瓶身，之后和戴帽男子交谈后没有过多久起身离开，因为这时他们的目标已经出现，锁定的就是一对进入百货商场的情侣。这对夫妻才刚走出店门口，没想到就遇到七名恶煞拦路，他们想要报警却被阻止，而且恶煞还持刀砍伤他们，直到他们大声求救，恶煞才放弃离开现场。这个女生抱着他一直叫老公说这个大腿都是血。这起喋血案发生在台北市大同区宁夏夜市，20号凌晨3点多，歹徒预先躲藏在两辆轿车内，还不时派人进去百货内查看。当时情侣才刚从百货走出来，女子先走在前方，男友随后跟上，没想到这时从对面骑楼冲出七名恶煞，拿出装满辣椒水的喷罐朝男子脸上猛喷，女子转头发现男友被攻击，想要报警却被吓阻，接着恶煞持刀追砍男子3刀，一路追杀到了隔壁大楼，直到被害人大声呼救，恶煞们才肯罢休。而男子的腰部、左大腿侧边总共被砍3刀，每一道伤口都极深，缝合了数十针，幸好没有生命危险。他被砍倒在屈臣氏门口那边。大概几个人，你知不知道？多少？只是为什么被攻击，情侣俩也供称不知道。不过根据了解，被砍男子的身份是从事酒店经纪，恶煞行事凶险，还事先埋伏等待被害人，双方之间是否有深仇大恨？还得厘清。记者林俊峰、蔡炳宏台北采访报道。蔡政府关中天，言论自由已死，新闻自由已死，请立刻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。